看一下膜都蹭掉了。没办法，宾利的空气减震炸掉了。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高质量修复回去。拆开后发现缓冲胶破烂不堪，像我们这样的维修技术，还有高品质原材料和这么好的环境，修出来你如果不满意，我们分文不收，你觉得如何呢？接着师傅使用专业设备进行扣押。今天刷到这个视频也是有缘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，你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扣押铝壳都扣押完成后，师傅会拿出来仔细检查一遍，接着就可以准备安装减震了。你觉得这条宾利的减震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